妻子的职责不尽了，保姆的工作也不做了。你大晚上的不睡觉发什么疯啊？你想教训我？你先认清自己的位置吧。我才是这个家里的主人，以后我没回来，你不准睡觉。知道了。神经病！我要吃宵夜，快点起床。那你先去餐厅等着，我一会儿再过去。怎么还要我请你吗？哎，我没穿裤子。我就给你十分钟的时间，十分钟后我要看到我想吃的东西摆在桌子上。拿碗粥就想打发我？这都半夜了，吃点清淡的，对胃负担小。站住！我让你走了吗？人也骂了，饭也做了，你还想干嘛？等我吃完，你还得给我洗碗呢。起来，我们家可不允许保姆上桌，站那儿去。你日找茬有意思吗？怎么看李欣怡要和别人结婚了，心里不舒服？是又怎么样？如果没有你，现在嫁给我的应该是他。况且我给过你选择，是你自己贪图富贵，非要嫁进来，这就是代价。把责任全推到我身上，你就一点错都没有是吧？原来这婚是我一个人想结就能结的，在这发火有用吗？你要是有本事，就让李欣欣别去联姻啊！你说的对，当初我就不应该听我爸的，妥协结婚。及时止损吧，明天我们就举办婚礼。连协议书都准备好了，看来你早就计划和我离婚了。我对你一点感情也没有，难道要在一起一辈子？赶紧签字。想让我签字这么简单？离婚不得分配好共同财产？这样吧，我也不多要，300万。狮子大开口啊！我告诉你，我是不会让你从周家拿走一分钱。想离婚的又不是我，你再好好考虑一下，明天再告诉我结果。我先睡了。等等，同意了，300万买你周家大少爷自由也不贵吧？爸给我的卡怎么在你那儿？我爸每个月往这张卡里打50万，钱呢？那是爸给我的，我有权随意支配，没有必要跟你汇报。给你的，这是我们夫妻的共同财产。我查过了，你把里面的钱全部背着我转给了李建成，怎么？父女两个合起伙来想坑周家的钱啊？听不懂你在说什么，我要睡觉了。李建成费尽心机把你嫁进来，什么目的？你我都心知肚明。我劝你识相一点，跟我老老实实离婚，我可以什么都不追求。周伦想和我离婚？当初我找你回来的时候说的明明白白的，你嫁给周林，我帮你姑姑治病养老。现在你们要离婚，这可是毁约呀！他想娶的人又不是我，每天想尽办法为难我，这种日子我实在过不下去了。你给我个期限吧。愚蠢！你背靠着周家这棵摇钱树，还有什么不知足的？我要是你，就天天想着法子的哄周林开心，而不是在这说胡话。你不准我离婚，不就是还想让我在周家替你卷钱吗？周林已经知道我把他爸每月给我钱全都转到你卡上，估计他爸下个月就不会再给我。这点事都办不好，真不像我李建成的女人。约一下王大师今晚的私厨，再从我的酒柜里拿两瓶好酒送到周家。好，走吧，我就不信周林那小子敢驳我的面子。哎，周林来了，来，快坐。今天呢，我特地让大厨在家做的菜。你们结婚后，咱也没有时间在一起吃个饭。今天啊，正好是个机会。您平时那么忙，今天怎么有空过来了？是有人跟您告状吗？到了我们这个年纪，赚钱哪有你们重要？来，今天啊，我带了瓶好酒，啊，好好喝一杯。酒就不喝了，有事儿您就直说吧。本该是你和欣怡结婚的，没想到当年她和雨佳抱错了。我倒不在乎是不是亲生女儿，可你爸爸的态度啊，非常的强硬，只允许李家真正的女儿上门，这我也没有办法。您这是把错误全部推到我爸身上。当初您把李雨佳嫁进来，不也是费尽心机吗？连夜派人把欣怡送到外地，
藏得那么深，谁都找不到。我刚把雨佳找回来，亏欠他这么多年，我当然想让他去周家享福。心仪那边我也随了他的愿，让他嫁给了宋家的二儿子。那明明是您强迫他和宋家联姻的。宋家的条件还不如李家，谁家的女儿联姻会往下走？既然你和雨佳都结婚了，就好好的过日子，过去的事就不要再计较了。李欣怡真的是自愿去联姻的吗？你是不是为了让周云死心故意骗他的？宋家的那点家底我李建成还看不上，倒是你要好好的把握住周家这棵摇钱树，最好早点生个一儿半女的，在周家也有底气。然后像你一样拿孩子当跳板吗？这种事儿我可做不出来。要不说你做不了大事，行，也不指望你了。周林刚才说有点头疼上楼了，你上去关心一下，卖个乖巧，以后你在周家的日子也好过点。你用不用给你拿点药呀？水。哦，你等我一下。什么情况？有人吗？周林，这个门怎么打不开了？啊？